愿你我都可以多点快乐人生，几十年赶快过去，其中的酸酸甜甜我们也是一个接一个，似水流年。太阳和月亮就像航天飞机，我们经常这样做，记住了事情很难，却忘了怎么做找到幸福。汪国真曾说，假如你不够高兴，也是不要把眉头紧锁，人生本来短暂，未来还有什么栽培苦涩，生命太短暂了，不要留下太遗憾了。余生，愿你我都可以多点快乐。二，高兴偶然很简约的。曾经看到了马小的故事，有一个人收益不高，却认为非常拥挤车有着年的一天。他花了十，我花了1美元买的奖券一张，居然一跃而成获得大奖。他狂喜的立刻用奖金买一回豪车。有了车后，他坐了车擦的纯洁的。每天都要哼着小调开车骑马出游，不曾想到过了几天，他的呆动子突然被盗了，朋友甚至怕他想不开，纷纷赶上前安慰。不曾想到，他却乐呵呵地说：“这是什么？我只但他花了10块钱，骑完了那么多天的车，真是赚到了。”快乐有时候很难，越想得到就越不是得到。快乐有时干脆改变角度，世界它会变成很高兴，看得起来。三，肯定会多一点高兴。